这个飞机呢，就是因为不要国有企业做，不要民营企业做，到最后的时候，我们还有一家公司现在不点名了，做的太下道，就它也还是个理由，那是北京了，到北京了，因为这个它的环节不能够缺失，我们做不了。它专门北京有一个专门公司是做易货贸易的公司，叫北京地方易货贸易公司，它专门干这个事儿的。你非要从那开始走，你还自己不能做，要委托他把东西运出去，不然运不出去的。他说民营企业不能做，又是一套，民营企业不能做。你又刚才说了，民营企业做了这个是有伤国家体面、国家信用。如果你做不成怎么办？产生了问题怎么办？国家形象会受到损失。该我们自己做，就横刀夺爱，做成了大家抢，不但四川省的国有企业抢，北京市的国有企业照样抢，这个抢就很不对了。他怎么不对啊？他居然策划我们公司坐飞机的一个小组，把这样品，那时候的样品嘛偷走了。这帮人肯定许了一些好处给这帮人，大概5、6个人，那个小组专门管那个货物这个小组、样品的小组。村里有个周六，我们难得有一个难得日，现在讲什么团建，那时候我们发明难得日，就那天下午大家玩啊、爬山啊、去旅游啊。当时爬香山，我们爬香山去了，这大楼里边没人，就他们几个看样品的在那儿，回来一看，哎呀，发现有异样，那样品仓库没有了，被偷走了。就那帮坚守之道，看样品的人、处理样品的人，把东西搬走了，不知道怎么到哪儿去了。哎呀，想过来，这是不是他们自己个坚守之道啊？他人也不在了，好，那只有是这样处理了，这是运气。刚好我们当时那个办公厅主任叫刘建新，现在还健在，他一直在那个我们国家公安部门工作，到50年代就开始，他一直是最后转业的时候，复员，这不要退休的时候，他现在还没转业，还在那儿呢。军科的军事医学科学院的保卫处处长，他现在北京市公安局，让他报案很容易，报案我们失窃，那马上立案，当天就真正我们相信我们国家那个公安侦查队伍实在太强大了，一晚上就把人找到了。你想偷东西一点线索没有，他怎么找到的？我至今不知道。结果长城饭店都偷那儿去了，那儿一个仓库一个饭店租下来，想在那儿，他们还真的庆幸弹官相庆，要升官要发财了，他们要打工啊，这个大国有公司，结果公安局一下推门进去，人赃俱获，说他们盗窃。吓坏了，盗窃犯罪呀、所以你赶快送回去。这些就我们没点事儿，你们还很年轻，年轻都是30几岁、20几岁年轻人，不知道厉害。你们说盗窃犯罪，就哪怕是你们自己的公司呢，你把公司的东西盗窃了，照样是盗窃罪。这帮人吓坏了，赶快连夜搬回来，没到24小时就送回来了。还中间发生过连这样的事发生过。这样的事情就发生过，所以一个事情到了利益的时候，那是真是针锋相对，那是持刀见红，是这种状态，斗争是非常非常，那不像这类的事出现很多，这类的事出现很多次，像这类的事呢，比如说还有，比如这个公司做生意啊，做业务啊。一定要气量，要有眼光，不能意气用事。我就碰见过，他们盗窃了，我们拿回来了，我们除非他的坎儿出不去，他就是专门干这个事儿的，是国有公司里非要委托他去干这事不可，他非要做。他说我们已经出口很多东西了，这东西你要让我们计算在我们账上，那利润很高的。来谈判，多少出口多少美元了，多少瑞士法郎了，
多少瑞士法郎，多少瑞士法郎，以瑞士法郎计价的。我当时我想，当时我们已经起诉了天津市开发区中级人民法院，那院长就不能理解，我们就判你胜诉了，你们理直气壮去执行。那院长非常气愤，还责怪我。我说，因为院长名字搞忘了。我说某某院长，我起诉，你也是判我们胜诉了，我们是法律上胜诉了，他们不代理我们怎么办？我们还做不成，只有他一家有铁拳是干这个事儿的，就忍让，就我们得理了，还得忍让，还陪着笑脸，请他们算了，你们应做的还是归你们，我们现在开始我们自己做。当时他做了70几万瑞士法郎的东西，已经做完了，那部分利润归他们了。所以这个事儿，以什么事儿叫顾全大局？如果当时不顾全大局，我记得晚上谈判有停电，那个非常悲惨，甚至悲壮谈判的时候，大陆这边停电，当时北京经常停电，点个蜡烛在这，点几根蜡烛，双边谈判，双方公司川航也参加，这事怎么解决？那个公司的那个头呢，总经理就不停地加价，我也很气愤，但是我警告我自己，没中，千万不能拍桌子，不能掀桌子是玩黄了。你在法院判决你胜利了，在理由上你胜利了，可是业务做不成了。我在想，我下一个要求是这样要求，连他自己带的副总经理就过不去了。副总经理叫什么呢？名儿我搞忘了，昨天记得起名字的。安岩，他还在那儿，他副总经理都看不下去了，安岩安岩说：“总经理，算了，我们行了，已经行。他也知道他的法院已经败诉了，他的总经理不干，再加还要加。我在想，如果他要求我从他胯下钻过去，我有没有韩信当年那个胯下之辱那个涵养？我说一定会，魏忠千万不能激动。魏忠是我是两个人一样，警告自己千万不能激动。如果对方要求我从胯下钻过去，我一定规规矩矩的钻过去。和他还有什么要求？还一定满足他的所有要求。这样我们才把飞机做成的，是花这样的功夫才把飞机做成的，是很难的事儿。结果有人去做这个事儿，不是谁都做得成的。所以我说，飞机的确这个案例全是作为经典，全中国作为经典，的确的中间的千辛万苦，今天讲的很少的部分。最后有人重复它，有40家公司跑去公司后没干成，川航总经理自己想重复这个事儿，倒霉了。他自己想这么简单，你赚这么多钱，他来重复一次，他也飞了一架回来，他也自己飞了一架回来，他叫他儿子去莫斯科去办个公司，这个公司向川航飞架飞机回来，好就变成5架了。看似他自己认为是国有企业，可以蔑视国家法律，蔑视国家的规定，结果一查下来，这架飞机没有国家机委没批准，这架飞机算走私，把逮起来了，算走私一架飞机啊！因为走私的东西一个大包裹，走私几台计算机，还走私飞机的，这架飞机就它有5架飞机算走私进来就逮起来了。他你看堂堂的一个大航空公司，川航多大呀？总经理就运是组建的总经理，杜定欢他已经去世了，就没关系了。他已经去世了，怎么去世的？他脸面下不来，他准备提拔副省长的，说完了马上就非做这么大功劳，对四川省这么大功劳。四川省航空公司现在是国内是很大航空公司了，很大的航空公司了。准备提拔副省长，你看结果变成一个走私犯，顷刻之间天上人间。结果他晚上那个看守所也没经验，
对啊，要给他身份嘛，给他地位嘛，不跟你囚关在一块儿，他单独关押一个监视单独关押，是没绳子，什么自杀的物件没有啊，他不敢撞墙，他疼啊，结果他把被单给撕了，把被单撕下来，这是一条绳上吊，失业而亡。坐飞机还是这是一个，坐飞机我们3个单位，2个单位完蛋。这是第一个，商行的头儿上吊了，走失。还有一个，为难我们那个公司，就是你要夺我们那个公司，就北京那个公司总经理，是女的。最后她是可以于所欲为了，就模糊国家法纪，又其他地方走私，抓起来了，判了几年徒刑，他在北京郊区住，那个时候。我听那个公司讲的，抓起来了，3个公司坐飞机，3个公司，除了俄罗斯语啊，就我们国内3个公司，南德、川航，北京那个专门管易货贸易的公司总经理，一个死了，一个作为刑事犯罪给抓起来的，你看多难的一件事，飞机是非常难的一件业务。